电影的粉丝，特别想体验一下。他也特别喜欢哈利波特。就是你在乐园最想玩的是什么？就是那个过山车。有过山车，有霸天虎过山车，但好像你玩不了。哦，好像不会让你 想玩一玩。OK， 你觉得过山车会给你什么感受啊？也特别刺激。中方的文化和西方的文化都得去接受，中方自己的文化得到一个好的传承，西方的文化自己是一个学习的，学的都可以。